诶，天有点小不点儿，干啥呢？你不去吃奶？想啥呢？诶，这小妹妹，喵喵，你在想什么呀？你给妈妈看门呢？小宝贝，我不是大灰狼，你闻闻，对吧？那个咬我还要舔我呀？这是，溜，好可爱呀！哎呦，哎，玩上了。这大哥天天就知道吃啊，嘿呀，小可爱，思琪的这个小闺女可真好看，真好看。哎呀，这打上了，不是睡觉呢吗？思琪一看我来，又走了。不睡了，大哥啊！大哥是个小长毛，像个毛毛熊一样，可好看。看看你，哇，眼睛好漂亮啊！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小美丽是不是？你叫小美丽吧？不，那你叫什么呀？小漂亮。不行，起个有文化的。二哥来了，就凑一起睡睡着暖和。这三个小宝贝都是圆嘟嘟的，看哥哥的长毛。你是大王子也长毛，你叫小王子吧？哎呦哎呦呦，哎呦呦，睡过去了，哎呦，真乖呢，小乖乖，小乖乖。我一摸它，它就在舔，可逗了。哎，睡吧睡吧啊，那长胖肉是不是啊？哎，困得不行了，还想着跟我玩呢，挺给面子呀，谢谢啦。小手，看你的小爪好不好？哎呀，小可爱的梅花爪。梅花，小梅花爪真可爱，睡着了。那两个哥哥，就这姿势就睡了。这困得不要不要的，好了，睡吧。